钥匙，还不赶快修啊？还在那边玩手机？我在查维修资料啦。这把保时捷的钥匙真是有够惨，有没有看到这电路板腐蚀成这样？哇，背面也是，大概零件都坏光了。这个故障的零件我们都要拆起来更换，这个也坏了，这个主子也不对，等下都要换掉。OK， 经过刚刚的抢救，我们测试一下，可以了，49晶片都测得到了。OK， 频率也有了433。那这样这把保时捷我们就修好了。如果你们也有故障的钥匙，记得寄给我，我可以帮你们省下很多钱。